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生病的病。对，其实每个人都有机会生病。在成长的过程中，自己啦、自己的朋友、身边朋友啊、家人啊、父母都有机会生病。到这个时候，其实当然觉得很无奈，没办法，真的生病了也没办法，只可以接受啊，吃药啊，多休息啊，各种各样都有。但是如果有机会，就是身边父母啊，或者是朋友受到病痛的影响的话，其实已经没办法，只能说可以用一个平静、接受的心态去接待这个情况，因为每个人都有机会病，接受吧。